今日是3月19日星期六，今日教会例的读经是米该亚先知书的第七章一些选节，主题就是上主呢必会将我们一切罪过投入海底，这里表达即是主的仁慈，即是到对最后主是宽恕我们，只要我们悔改，他们一定会将我们的罪过我们的邪恶呢是压止。福音就是路加福音第15章1至3节和11至32节，这里就是耶稣讲一个浪子回头的故事，所以这里是很深刻的描述了一个小儿子那种叛逆，开头犯了罪离开了父亲，不过浪子回头就是他经历了一切生活上的各种的体会之后，就觉得是得罪了主，所以最后他回去父亲那里，就是说我得罪了天也得罪了你，得到父亲的宽恕。不过另外一面就是他哥哥大仔就不能够原谅，就是心很不服，内心有一种嫉妒，有一种不忿。这里都让我体会到浪子回头这里几个角色的。我都尝试在祈祷之中分享自己这方面的一种体会。所以这个福音浪子回头福音 的比喻是很丰富的，就是有三个人，就是天父，就是父亲就代表天父，另外两个儿子，一个大儿子小儿子。我们代入去两个角色去看的时间，就发现到即我们都可能分别都有，可能都分享三个不同角色，都会出现在我内心之中。大家都可以尝试一下，即去默观一下三个人即不同的一种反应。即细仔就大家都明白的，即是一种做错了，一种可以愿意悔疚，这种是 很难得的一种悔改。相反呢，即大儿子呢，即我们时常都有这种影子，就是我们觉得做基督徒呢做得都不错，收拾规矩，都听爸爸说话，听天主的吩咐，样嘢都循规蹈矩，不过可能内心就感受不到主那份爱，或者父亲那份爱，所以他对着他爸爸很难称呼他为父亲，那种关系不知是怎么样的。尤其是他看到父亲原谅了这个细仔的时间，就是原谅了他的细佬，就是内心那种很大的嫉妒，就是屋都不肯回入去。这里是或者是描写我们每一个人内心都有一种很容易这份倾向，就是不是很愤气，不是很甘心的一种状态。而爸爸就是一种永远的宽恕，对于两个仔一种永远的接纳，尤其是个细仔牵肠挂肚，每天都好像离远在个屋里，或者离远在个村口里，就盼望这个细仔的回头，好像耶稣在其他的地方比喻那样，就是100只羊失了一只，他宁愿放下那99只，很渴望他那只都回头找回那只回来，这份是一份慈父的一份心声。当我祈祷的时间，我有没有这份慈父的一种心肠呢？可能有，不过都可能没有做得那么好，没有做得那么足够，因为都有时候都觉得要讲下道理，讲下判断，未必可以能够完全地对一些有罪过的人，好像耶稣那样走近罪人，可以无条件地可以接纳其他人。所以这段福音是 很有趣的，就是 很深刻可以描写三个人的那种境况。不过在我祈祷的时间，更深的一个体会就是我将这份浪子回头哥哥和即是弟弟这个经验，即是对比现在这个世界出现的那种局势，这个战乱的局势，我有少少
即係對照到即係而家烏克蘭同俄羅斯嗰種即係打仗，好似一種內戰咁樣。因為佢兩個人本兩個國家本來就係一個同一個民族啊，同一個母親孕育出嚟，大家都係相信天主。俄羅斯好似大哥咁樣，個細佬咧就好似係烏克蘭。當然烏克蘭未必好似嗰個細仔咁樣，即係大逆不道或者做錯好多咩事啊。不過中間可能佢受過多誘惑啊，想離開呢個家庭咁樣。到最後，這個即係好似個大仔就唔能夠原諒個細仔一樣，就兵戎相見。所以而家呢種咁樣嘅狀態，即係俄羅斯同呢個即係烏克蘭嗰種戰爭咧，冇乜贏家係咩？兩個都輸，因為受苦嘅人民最傷痛嘅係邊個咧？最傷痛就係爸爸，即係天主喺上天睇到。人類咧喺度即係互相喺度有衝突啊！其實唔知為咗啲咩原因啊！區域嘅政治嘅鬥爭啦，大家計較啦嚇，計較有冇咁安全啦嚇。呢啲都唔係我相信天主所喜歡嘅，或者佢唔係好計較呢啲嘢。不過人就計較，就好似即係呢個大仔好計較。這個即是他弟弟一樣很計較很容易去比較如果這種比較這種嫉妒去到一個地步兵戎相見要打仗的話受傷的就是父親的心即如果這樣去看的時間就好似正如昨天我都分享了教宗早幾天都講到為烏克蘭的戰士祈禱戰爭永遠都是不義，我哋唔可以用任何原因安全嘅理由聖戰嘅理由正義戰爭嘅理由去發動呢個戰爭，呢個係絕對係一個錯誤嘅行徑嚟嘅，係一份邪惡。今日當一路去默觀呢樣嘢嘅時候，其實都浮起。因為關心這個世局呢，所以都浮起一些景象的，一些思念呢，就是都記掛著呢，因為昨晚就是美國總統這個拜登跟這個中國國家的主席習近平就在電話上視像會議兩個小時，我特別留意追這段新聞，看看個發展怎麼樣。所以昨晚已經有些結果，好像和談，談判都是，不是個談判，交談都是很好的。雖然大家未必同意，但是都有交談，交談表示可以大家避免到一些進入衝突，更加深尖鋭的衝突。今天看到報紙，就是看到習近平呢，就，其實他持的看法和教宗呢，是很相似的。即是國家的關係呢，就說即不能夠兵戎相向，即我們要盡量避免這些這樣的戰爭，因為受苦的人民。所以我很慶幸即國家現在的領導人都有這種這樣的視野，即 不是火上加油，不是好像現在的北約國家那樣，我們要再要輸送什麼武器，給什麼戰機，給什麼導彈去供應某些國家，讓這個戰事更加推向一個更加危險、更加尖鋭的地方。應該是好像教宗說，應該是透過和平的談判、透過交談去化解大家不同議題、大家關注的地方，用和平的方式去解決。天主願意我們希望這樣，正如這個浪子回頭這個故事，這個父親不喜歡看到兩個兒子是關係不和好，他們兩個都疼。如果我們體會到這些，就我們不要將那個戰爭怪罪於某一些人，我們將我們的精力是放在一個和平，將我們的祈禱是祈求一份和平，一個和平的環境，祈求即是
啊，主咧都感化啦，啊，軟化我哋一啲心硬嘅人，讓呢啲喺政治上嘅太多嘅謀略嘅人咧，啊，都慢慢改變佢嘅心意，啊，願意喺談判桌上邊咧係達成啲和解，讓呢個啊每個地方有爭執嘅地方咧都能夠和平共處，啊，就好似呢個爸爸咧啊勸呢個大兒子一樣，佢都咁講，乜嘢都係你嘅嚇，即係。意思就是勸他即係重新去接納自己的細佬一樣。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呢份咁嘅事啊，有呢份慈悲啊，這個世界會變得美好一啲。咁耶穌就是生命啊、道路啊，同埋真理。所以我哋跟隨住耶穌，教會教宗就是耶穌喺呢個在世嘅代表啊。所以我哋跟隨住教宗嘅一啲意向，我哋。希望呢個戰事快啲平復啊！最重要就係我哋喺呢個四旬期嘅時間，我哋其實有一份悔罪嘅心，就好似呢個細仔一樣，佢好簡單做咗好多個錯事，不過佢一見到佢爸爸嘅時間，佢就即刻講啊：父親，我得罪了天，也得罪了你啊！呢個係一個好深嘅、好坦誠嘅悔改。即係我哋每一個人有冇呢份能力，有冇份勇氣可以面對自己我哋所做過嘅啊？我人生啦，或者我哋自己周圍回顧我哋周圍嘅家人嘅關係啊，我哋嘅觀點或者我哋所做嘅嘢啊，我有冇能力去講得出啊？對住天主講啊，天主啊，某啲地方啊，我得罪了你，也得罪了周圍嘅人。我哋啊，原來我哋帶住呢份四旬期呢份啊。反省啊！呢份悔改、痛悔嘅心啊，帶住一份黑祈同祈禱啊，求天主，求主都賜俾我哋有呢份勇氣啊，呢份咁樣嘅醒悟，讓我哋可以啊步上呢個歸依之途啊，因為我哋冇咗啲主俾我哋呢份啊寬恕嘅能力咧，我哋時常都帶住一份啊唔甘心啊唔平安啊。不安全的狀態，我們就很容易侵犯其他人，個人的關係就是衝突，國家的關係就是變成戰爭，所以求主都饒恕我們每一個人內心這份邪惡的傾向，求主都軟化我們每一個人，讓耶穌的心在我們內心慢慢這份善多些增長，脱離呢啲邪惡嘅掌控。好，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呢度。今日嘅祈禱意向都係剛剛都講咗啦。咁讓我哋每一個人都有一份痛切悔改嘅心。主有各位。